好吗？好。哦，等一下，你要不告吧？主耶稣，不知道我真多万声音，是什么多少回？真的。没有击溃了，你好。你好，你好，好。用他的宝血来洗除我们一切的罪孽和过犯。当我们今天再次进在你面前的时候，我们要纪念你。明卫区三马路教会的弟兄姊妹平安。我代表我们教会香港九城浸信会各弟兄姊妹向大家问好。那我们的主题就是十字架的震撼，希望大家一起的纪念我们的主为我们在十字架上面所摆上的。安静在人间女孩。你透过十字架的答案，再一次震撼我们的生命。求主帮助我们，开我们的眼睛，让我们有属灵的目光。我们来聚会的时候，我们就在这睡了。这就是刚才他说的那个炕，如果要保持的话，上面压上煤，它这仪式上去了。好吧，电脑。你充满我，谢谢家乡不重要。但耶稣拉着他的手，扶他起来，他就站起来了。哎，办得好。我去之前我就祷告。
神能力保守的人。谢谢妈妈，谢谢妈妈。好，爱我们，心再坚强也不要独自飞翔，只要微笑，只要原谅，有你爱的地方就是。知道那些年都是我前面过来谈到的。所以导演他们天父，我们感谢你。我们感谢你的对我们的拣选，也是用重价买我们回来的。不外乎就是什么钱财、物质、健康、身体，是不是啊？好，让我们看看圣经怎么教导我们，一个人不能侍奉两个主。这是一个出交流，你看那个机徽都有，空军的军徽，大家可以参观一下这个飞机的这个内部的一些结构，真飞机。哇，都 OK 喎。我们可以上去看，不要往下跳，这是很脏很脏的。是不是参观一下啊？参观一下。这没有味道的，这个板子是一点味道都没有。唔係，冇制服就 OK 㗎啦。你拿手机在照驾驶舱里头还有仪表呢，这是小仪表假的。就是我们下一步要做，就是做这个，就是3自由度动的。我们是给客户做了一个演示模型，将来这个在这儿挂着呢。哎。